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刃牙的第一部动漫，一起回忆范马刃牙的成长史。到底是什么人能让100个手持杀伤性武器的不良同时出动，还被嘱咐千万不要掉以轻心？随着一声他来了，所有不良都严阵以待。出现在他们面前的是一个一头红毛的少年范马刃牙。刃牙助跑越过围栏，直奔混混中最强之人，一拳乱打，把人打得倒地不起，还放下狠话要把他们全部打趴。这孩子的战斗力确实非常惊人，一度占据上风，但是对方人数实在太多，双拳难敌四手，刃牙边打边退，很快被逼到了围栏处，无法招架。一直在暗中观察的警察幕户和他的手下出现，赶走了剩下的混混。这场战斗，刃牙总共打倒了37人。此时，一人在马路边将刃牙的情况汇报给了一家豪宅的女主人。幕户和手下护送刃牙回家。刃牙今年年仅13岁，还是初中生，却是让这一代不良闻风丧胆的存在。这一代一旦发生什么冲突，保证和刃牙有关。他们在刃牙的屋子边涂满各种挑衅和辱骂的话。他有父母，但是却一直独居。总之是个不好惹的神秘少年。晚上，刃牙躺在床上，又忍不住回想起了刚才的战斗。如果是他爸的话，肯定不到1分钟就都解决了。第二天，刃牙开始自己的训练课，内容无非就是在人体承受极限之内的普通锻炼，还有专人管理着他的健康。终于，刃牙受不了了，他发疯似的摧毁着室内的器械泄愤，什么垃圾教练，还不如老子自己找人打架实在。刃牙赶走教练的消息很快再次传入了豪宅，但是女主人却并没有生气，而是感慨刃牙终于开始蜕变了。咖啡厅里，监视刃牙的眼镜男利谷川将100万交给了之前殴打的混混头子水泽。原来这群混混真就是被安排给刃牙练手的。水泽临时反悔，觉得给的太少，威胁要曝光对方，买凶打人。利谷川凡是把咖啡倒进了他裆里。水泽恼羞成怒的掏出一把匕首，一通比划，就见对方一把挑断灯管，锋利的玻璃对准了他，吓得水泽只好道歉。刃牙无所事事的躺在公园的长椅上，满脑子都是变强的想法。一个人从他身边跑过，激起群鸟乱飞，感觉出了那个人身上传来的强者气息。刃牙跟着他来到了一家拳击馆。与此同时，利谷川却拜访了自己的老师，询问有没有更打架厉害的人。老师给他推荐了一位15岁的打架天才，花山组第2代组长花山勋。继任那天，他赤手空拳闯入对头大本营，仅用半个小时就干掉了一整个组。说着，老师扔给利谷川一个被捏到扭曲的硬币，这是之前的花山留下来的，可见他的握力之大。刃牙走进道馆，发现里面正在打拳，那个男人把一名泰拳选手逼得节节败退。原来男人是世界重量级拳王柴可夫斯基，正在和泰国拳王迪诺对练。迪诺抓住了柴可夫，不断的朝他的腹部踢去，柴可夫趁机一记短上勾拳正住对方下巴，紧接着又是漂亮的连招，直接把迪诺打下了看台。比赛结束，柴可夫本打算赶下一个行程，刃牙跑出来向他展示了自己的势力，并向柴可夫发起了挑战。意外的是，柴可夫斯基还真就接受了他这个13岁少年的挑战。他在成为拳王之前是一名战士，从不会回避对方的挑战，就算对手是小孩也不例外。刃牙戴上拳击手套，比赛正式开始。刃牙都还没什么准备，柴可夫已经一拳把他轰到了擂台边缘，又弹了回来。这一击用了10×10的力道，可见柴可夫真不是闹着玩。刃牙挣扎着爬了起来，但依旧只能被挨打。拳王的铁拳毫不留情地砸在他的身上，紧接着一招上勾拳，刃牙无力地向前扑倒。但是那一瞬间，一个人影出现在他的脑海中，刃牙猛地踩稳脚步站了起来。而且就在柴可夫朝他发起攻击之时，刃牙突然消失在了原地，他整个人围着擂台跳来跳去，速度快到眼花缭乱。随后一个借力骑在了柴可夫的脖子上，疯狂打脸。看着眼前的刃牙，柴可夫突然回想起了小时候，为了保护妹妹，他徒手打死了24只围攻他们的狼群。但刃牙还是太年轻了，柴可夫已经预判到了他下一次的攻击方向，转身一招力道十足的重拳，刃牙当场倒地失去意识。抛开刃牙不谈，利谷川在得知花山打架很厉害之后，就联系了花山组，几名组员将他带到了一座仓库里，旁观黑社会处理帮派纠纷。现在各组之间的斗争跟之前完全不一样，双方各派出1名成员进行单挑，赢的那方组织获胜。花山组一直都是花山上，但是对方组织玩起文字游戏，派出职业拳击手上场。那是利谷川第一次见到花山勋，年仅15岁的少年，高的像一堵墙。少年，你长得显老啊，看上去像个30多的。花山一出场就一脚踹晕了对方老大，还将他手里的纸牌捏下一个角。比赛开始，职业拳手对花山的脸就是一顿输出。花山一动不动，也不防御，然后看准时机挥出一拳，紧接着又折断对方的手臂，加一记上勾拳，拳击手撞开消防栓砸在地上。花山面无表情走上前，仓库里回荡着拳击手恐惧的惨叫。利谷川将花山的事汇报给了朱泽家的女主人，对方对花山很有兴趣，于是利谷川前去交涉，希望花山能和刃牙打一架。和一个13岁的小孩打架的事儿，花山根本不屑去做，组员们也都觉得利谷川在玩他们。花山本来是一点兴趣都没有，转身就走，但是利谷川突然爆了一个大料，刃牙姓范马，你知道不？没错，就是范马永次郎的那个范马，他是地表最强生物的儿子。听到永次郎的名字，花山停下脚步，门的扶手都被他捏得变形了。等刃牙醒来的时候，已经是晚上。这小孩还没经历过一次
次失败，败给柴可夫1次就气得直哭，觉得丢脸跑了。回到家的时候，警察木户在门口蹲他很久了，他查出之前的不良混战不合理，于是来问个明白。而就在此时，一辆车停在门前，车里走下的正是朱泽家的女主人。丈夫死后继承了朱泽集团数以亿计财产的年轻美女未亡人朱泽江珠，她居然是刃牙的妈。刃牙以为朱泽是来责怪他打跑教练的，没想到美女上来对着儿子就是一个吻，无意中吃到惊天大瓜的木户烟都吓掉了，只留下一句尽量变得更强吧，像爸爸那样。之后朱泽又坐着车离开了。了解了所有情况的木户在刃牙家睡了一夜，刃牙收拾好行李，留给木户一张字条之后就进山修行了。1个月之后，一场超级拳赛即将在日本举行，对战的双方分别是90场连胜的花冈岩之拳狐狸欧和世界拳王柴可夫斯基。同时华山找上了水泽，向他询问起关于刃牙的事。深夜，一个身影正在攀爬陡峭的山崖，费了9牛2虎之力，刃牙到达了深山里的一座小木屋前，还没走2步，他就被连人带行李提溜了起来。来人正是住在山里的护林员安藤先生。安藤和刃牙的父亲是老相识，于是热情地招待了他。晚餐是生熊肉片，这里的一切都非常原始。在得知刃牙输给拳王之后，安藤一拍胸口表示在这里待1个月，保证让你找回场子。但刃牙却说自己要去夜叉岩扎营。安藤大惊失色，夜叉岩是个相当危险的地方，那里栖息着一种妖魔，他们体长200公分，年龄在150岁，他们是山林的爪牙，凶猛无比，人称夜叉猿。刃牙的父亲曾经打死过一只，但是安藤不认为现在的刃牙有父亲的实力，但是刃牙始终要去挑战，他现在要解决的就是这样的怪物。怎么劝都不听的刃牙在夜叉岩住下了。当晚，一个可怕的怪物就出现在他的面前，轻描淡写的折断了杠铃，朝着刃牙张嘴咆哮。小孩哪见过这种怪物，当场就吓傻了。不放心的安藤前来救场，他拼尽全力挥舞的斧头被夜叉猿轻松咬住，咔嚓一声，斧头就跟塑料一样被咬碎了。安藤见状又挥起自己的拳头，依旧被夜叉猿一口咬住，顿时鲜血淋漓。刃牙想要去救人，被一拳打飞出好几米。夜叉猿尖利的爪子已经插进了安藤的腹部，刃牙扔出油灯和火油赶跑夜叉猿，将重伤的安藤扶回小屋。野兽的爪子上都是细菌，安藤忍着疼痛点燃黑火药灼烧消毒，随后按下紧急求助按钮，被直升机接到医院治疗。刃牙从小就非常喜欢打斗，他对自己的强大非常骄傲，就算被一流的拳击手打败，他也相信自己锻炼之后一定能赢回来。他从来都不知道害怕是什么滋味，直到他遇到了夜叉猿。给安藤治疗的医生也聊起了夜叉猿的传说。古代大部分的武者为了试自己的本事，都会到夜叉猿去挑战，但是全部都下落不明，他们都被夜叉猿吃掉了。不过这种现代是不可能有这种武者的。安藤在接受治疗，而刃牙在霍霍他家里的粮食，吃得多力气大才会长身体。吃完饭后又开始疯狂的锻炼。人的大脑经过长时间的运动会发出危险信号让人休息，但是人的潜力是无限的，如果无视痛苦继续运动的话，大脑为了安慰身体就会释放出一种名为脑啡的脑内分泌物，给人一种非常美妙的快感。而刃牙正在试图跨越这条界限，让脑啡活性化。在经历了无数痛苦的修行之后，刃牙做到了，他感受到了那种美妙的感觉。同时拳王大赛开始了，柴可夫斯基一拳出击，毫无悬念解决对手，获得冠军。花山也找到了刃牙的家里，刃牙能否打败恐怖夜叉猿，他和花山之间又会爆发怎样的大战？话说刃牙挑战夜叉猿差点被打爆中之后，就进入了狂吃狂喝狂锻炼的模式，跨过人体极限，成功激活脑啡。但是这还不够，他还没有跨过最后一道障碍。刃牙站在高高的悬崖上往下望去，悬崖深不见底，让人心生恐惧。他深吸一口气，纵身跃下，在悬崖下做垂直落体运动。人在面临死亡的瞬间会看见自己生涯的全部，那种集中力要远远超过运动神经。如果没有那种生死关头的集中力，就注定了一辈子只能是个平庸的人。刃牙下水的过程中不断的撞上凸起的岩石，再这样下去，没等他掉底，他就先撞死了。刃牙在一瞬间失去了意识，他似乎进入了一个玄妙的世界。再睁开眼的时候，刃牙迅速蹬住一边墙壁，缓冲冲击力，掉入了崖底湍急的河水中。上岸之后的刃牙高兴的仰天长啸，顿时觉得自己腰不酸了，腿也不疼了，马上就能飞上天，和太阳肩并肩。你们的动画片是没有一个尊重一下牛顿的是吗？刃牙跳完崖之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去夜叉岩门口蹲点。要说是夜叉猿也是实诚的，出来的那叫一个快。这次刃牙学精了，用火油把夜叉岩围了一个圈。夜叉猿的后路封没封住不知道，反正自己的倒是封了个结结实实。但没夜叉猿丝毫不为所动，狂野的摘下自己受
受伤的眼珠吃进嘴里，接着就是一声仰天长啸，绞紧刃牙之后，砂锅大的铁拳就往刃牙脸上招呼。不仅如此，叶察元还不断的翻跟头挑衅刃牙，紧接着在空中急速翻转，对着刃牙又抓又咬，刃牙一个不慎被抓住，叶察元锋利的牙齿就嵌进了刃牙肩膀。剧痛之下，刃牙下意识一脚踹出，正中对方下三路。没想到误打误撞，还真就找到了叶察元的弱点。刃牙一个翻身跃到半空，挣脱束缚。这家伙的弱点看来和人一样。刃牙想着再次冲了上去，对着叶察元的中线一顿拳打脚踢，但是对方的肌肉实在是太厚了，他那点力气根本不够。自己的胸前再次被划上3道爪痕，见这招不奏效，刃牙再次对着叶察元的脑袋强力输出，3记重拳下来，叶察元应声倒地。刃牙高兴的手舞足蹈，骑在叶察元的身上狂揍对方脑袋，但谁能想到几拳下去，居然把猴给打醒了呢？叶察元抱起刃牙往地摔打，刃牙被撞进石壁，埋在了石块里，只能无力的大喊救命。这个怪物实在是太可怕了，刚爬了2步，就又被叶察元提起来摔打，并掐住了脑袋，看上去要给他来个爆头。好在危急关头，刃牙的脑飞被激活，伸手划上叶察元的脸，成功脱险。就在此时，安藤提着猎枪腰缠炸药前来救场。他养完伤回来之后，发现自己家里的200公斤粮食全被刃牙霍光了，就知道这个铁头娃估计又去找叶察元单挑了。要知道，永次郎都是在6年前才单杀的叶察元，现在的刃牙不就是去找死的吗？顺着火光的方向，安藤找到了被毒打的刃牙，他正要开枪打死叶察元，却被刃牙阻止。他们双方在进行决斗，不需要别人插手。叶察元也跟着大吼一声，再次扑向刃牙，一人一猴，你来我往，不分上下。刃牙的身上再次多了不少抓伤，刃牙一拳打进了叶察元眼睛的洞，给予脑部重击，并将拳头塞进了叶察元的嘴里，成功封住了他的呼吸器官。终于，叶察元躺在地上不再动弹。这个13岁的少年居然真的通过一己之力打败了这种怪物。刃牙激动的大喊：“我是这山里最强的生物！”而叶察元在清醒之后，一言不发地走进了山洞。刃牙愣住，他突然明白过来，他只不过是在虐待一只想要自由生活的生物而已。安藤问他想不想去叶察元居住的洞穴中看看，有一样东西需要他送给叶察元。刃牙来到叶察元的洞穴，里面整整齐齐摆放着所有叶察元的尸骨。刃牙打败的那只正坐在洞中，刃牙将一个头骨交给他，那是6年前永次郎摘下的叶察元老婆的脑袋。叶察元将脑袋安在了老婆的尸体上，看到这一幕，刃牙忍不住哭了起来。他感谢叶察元让自己变得强大，叶察元向他伸出手，将自己的一颗牙齿送给了刃牙。修行结束之后，刃牙离开了山里，他发誓自己再也不会输给任何人。再说花山这边，在刃牙门口蹲了好几天也没见到人之后，终于选择放弃了。但前脚刚走，后脚刃牙就回来了。同时等候多时的利古川将刃牙带到了朱泽宅邸。在刃牙打猴的时候，柴可夫已经打败对手，拿到了中量级拳王的冠军。回看比赛录像，现在的柴可夫已经有了明显的进步，但刃牙却说太慢了。当时和他对战时，柴可夫至少要比比赛时候快5倍。利古川找上了柴可夫，以1日元为报酬，要求他再和刃牙打一下。柴可夫根本不吃这一套，他毕生的愿望就是为了证明自己的民族才是最强大的。但是仅仅一个世界冠军根本不足以让世人承认，而且就连他的手下败将都认为拳击根本算不上是格斗。说着，刃牙一击划破了训练用的水袋，戴上拳击手套之后就没有踢法扭法，被限制了这么多的动作，怎么能叫格斗呢？第2天就是重量级拳击的比赛，柴可夫在上场之前在走廊上遇到华山组的挟持，两人之间的战斗一触即发。华山依旧是完全不设防，任由对方打脸，自己则是在默默蓄力，威力强大的一拳在墙壁上锤出深坑。紧接着，他伸出双手捏紧了柴可夫的手臂，随着一声剧烈的爆炸，柴可夫的整只手臂都被捏碎了。但即使这样，柴可夫也没有放弃，被华山一拳打飞，意识模糊。他回忆起小时候输给爷爷后，爷爷告诉他，被打败不代表着输，真正的输是意志消沉。如果意志坚定，就算是成吉思汗也无法把胜利从身边夺走。柴可夫再次站了起来，他仿佛再次回到了大自然。华山又是一拳下去，将人彻底打成了重伤。
在家里守直播的刃牙愣是没看到柴可夫出场，没想到过一会儿急报称柴可夫被袭击无法上场。利古川一听就知道坏了，估计是花山搞的事。原来他在之前找过花山一次，说刃牙要找柴可夫打架，让他俩的决斗先缓缓。花山肯和刃牙打架，纯粹是因为利古川忽悠他，打完之后就能见到永次郎。一听时间要推迟，花山表面上啥也没说，背地里悄咪咪的把人搞残，人家打个拳招谁惹谁料受这份罪。这也是刃牙第一次听说花山的名字。他打人从来不用武器，而且还专门废别人手臂。刃牙表面上不太在意，一到晚上就满头大汗的冲进了花山族总部，一脚踹飞桌子找他打架了。但这个憨憨搞的动静实在太大，架还没开打，先把警察招来了。踹了花山一脚之后，刃牙坐上利古川的车扬长而去，着实把花山气得够呛，冲下楼去砸毁了自己的凯迪拉克泄愤。从他出道到现在，就没有人能把他揍趴下，这仇他记住了。花山捏断了柴可夫的筋，也就是说他再也无法参加比赛。损失了不少钱的老板非常不满，居然要抓他妹妹妮娜去还债。正巧碰上刃牙前来探望，赶走了老板。他将自己要和花山决斗的事情告诉了柴可夫。他在面对花山的时候浑身颤抖，当然这种感情不是害怕，而是遇到强敌的兴奋。临走前，柴可夫提醒刃牙千万不要被花山抓到。同时，花山看望了自己的母亲之后，发誓要杀了刃牙。自此，花山就消失了。刃牙也不急，就像往常一样上学生活，因为他感觉得到花山就在附近，他们之间的距离越来越近了。晚上，刃牙走进一间酒吧，花山突然出现在他的身后，一拳挥了上来，紧接着就是一套可怕的连击。在中了花山一拳之后，刃牙立刻反应过来，这个人比夜叉元还要强，轻易的就突破了他的防御。刃牙没有丝毫反抗能力，被动挨打。一脚踹翻刃牙之后，花山抱起音响朝刃牙砸去，他是真的要杀了他。花山拎起刃牙就从高楼上扔了出去，这个高度掉下去，那铁定完蛋。但就在花山一脸轻松表示战斗结束往回走的时候，刃牙居然又靠着音响线爬了回来，战斗继续。这可是他第一次豁出性命打架。刃牙飞起一脚踹向花山的脖子，花山依旧毫不设防，一把握住了刃牙的手臂，紧接着用力，刃牙大惊，立刻翻滚挣脱，仅仅一下，他的手臂就已经被勒得淤青了。紧接着，刃牙开始反击。自从上山修行之后，他的速度比平常快了好几倍。随后一拳正中花山人中，随后对着花山的脸连环踹，最后一脚将人踹到大屏幕上。花山起立的时候脱下全身衣服，只见他的背上有着整整1倍的纹身，名为侠客力。花山和刃牙的战斗，到底谁能获得胜利？花山大庭广众之下暴衣露出了背上的纹身。关于这个纹身大有来头，它名叫侠客力。当年花山家遭山贼袭击，一位路过的侠客将花山家唯一的孩子藏在4中里，背在背上，自己却死在了山贼之手。之后，花山家为了纪念这位无名的侠客，就将他作为纹身代代相传。在一代死后，花山勋在背上纹上了侠客力的纹身，但当时的花山直言纹身还没有完成，把纹身师气得够呛。随后，花山就不知所踪，直到深夜，众人才打听出来，他单枪匹马闯入了负责会的总部，一人干翻了所有的成员，背上的纹身也变得支离破碎，没有伤痕的侠客力不算是真正的侠客力。回到场上，刃牙正对着花山发起猛烈的进攻，花山并没有任何反击的意思，他猛地伸出手，一把捏住了刃牙的手臂。随着花山的用力，刃牙的肌肉不断的鼓胀，随着砰的一声巨响，他的手臂也和柴可夫一样被捏碎了。刃牙急忙后退，包扎伤口，手指还能动，好在没有伤到神经。这次形势逆转，花山不断的朝着刃牙发起猛攻，他一拳捶烂地面，掀起一块地板朝刃牙砸去，再趁机握住刃牙的手臂，再这么来一下，刃牙的手就真的要废了。情急之下，刃牙一个翻转，居然反手将花山撂倒在地了。好家伙，什么时候偷学了太极？刃牙也不知道自己干了什么，身体就自然而然的动起来了。花山不信邪，再次死死捏住了刃牙的手臂，刃牙紧跟着又是一记过肩摔，把人家孩子都摔得有点怀疑人生。行吧，捏不动他，正面刚总行了吧？花山第一次摆出了攻击的架势，一步步的逼近刃牙。花山的握力非常恐怖，但如果握力再加上自身的体重和速度，那么所表现出来的破坏力将是难以想象的可怕。说着，花山挥斥一拳，按着刃牙的脑袋把人锤进了墙里，整面墙壁都被锤得凹陷进去。紧接着对刃牙的腹部又是2拳，重拳之下，刃牙毫无还手之力，被打得倒地不起。但就在花山以为战斗结束，转身就走的时候，刃牙再次顽强地爬了起来。两人再次朝着对方挥拳。刃牙很聪明，他知道自己的力量和花山悬殊，于是专门瞄准花山的
小指挥拳，哪怕只有一根指头断了，他也无法再使用握力。但是华山不以为意，再次挥拳，紧接着他的第2根手指断了。虽然不管几次结果都是一样，但华山依旧毫无保留地朝着刃牙挥拳。终于第4次的时候，两人拳头擦过，华山左拳紧跟着挥出，刃牙竖起受伤的右臂抵挡。正当刃牙高兴地表示是他赢得胜利之时，华山的一拳猝不及防地轰了上来，把刃牙再一次撞飞在墙上。随后华山力竭倒地。对付刃牙这一战，他真的已经尽了全力了。然而还没完，刃牙居然还没有失去意识，而是硬撑着走到了华山面前。他从嘴里吐出了玻璃碎片，这是他之前被华山扔出窗外时候吃进去的。也多亏了这些碎片，让他保持清醒。这一下，就连华山都不得不承认是刃牙赢了。周围的人欢呼鼓掌，刃牙和华山相视一笑，可谓是不打不相识。而此时，一架直升机正在急速靠近。你见过有人能徒手打死一只熊吗？估计就是战斗民族也不可能，而且还是一只700多公分的超级白熊。但是有一个人却能轻松徒手杀死白熊，这个人乘着直升机停在大厦上空，随后一个飞跃，轻松落在了刃牙和华山打架的酒吧里。这个人正是刃牙的父亲，地表最强生物范马勇次郎。勇次郎一看两人打成这样，就不屑地表示：“这不就才开始吗？双方都只是擦伤而已，为什么不打了？”经不起挑衅的华山就要对勇次郎出手，而在朱泽宅邸中等待的江珠也感受到了勇次郎归来的气息。朱泽江珠和勇次郎的相遇可谓一段孽缘。她年轻时候嫁给了朱泽财团的继承人朱泽瑞一，典型的灰姑娘入豪门。她的丈夫也带她参加了世界名流汇聚的晚宴，晋级向她炫耀自己奢华的生活和人脉。余兴的演出是重量级拳王和柔道高手的对决。江珠突然感觉到一股凌厉的视线正看着她，她回头寻找，看到了角落里的红发男子。那一瞬间，她的心脏剧烈跳动着。察觉到新婚妻子不对劲的瑞一看到江珠正盯着一个男人目不转睛，当场一个大耳刮子上去。行，家暴男，你铁定活不过这集了。那个红发男人正是超一流佣兵范马勇次郎。瑞一上来一顿挑衅，还把汤泼在了勇次郎的衣服上。勇次郎也不甘示弱，当场强吻江珠以示挑衅。老婆都被抢了，这还能忍？瑞一抽起刀叉冲了上去，勇次郎一个翻身将自己的鞋穿了上去，随后跳上擂台脱下衣服要和瑞一比划比划。瑞一还没上，之前表演赛获胜的柔道大师自告奋勇的去寻死，被勇次郎的一记高抬腿砸得差点当场去世。勇次郎的视线一直跟随江珠，让他害怕的浑身发抖。回到家里，瑞一朝着江珠发起了脾气。勇次郎是个非常有魅力的人，没有哪一个女人不会动心。结果正说着，勇次郎还真就到了。瑞一惊慌失措的呼救，但楼下的保镖已经全部被打倒了。勇次郎看上江珠的原因很简单，他看出了这个女人本性里的残忍，他喜欢看见血腥残忍的场面。说着，勇次郎当着江珠的面捏断了她丈夫的脖子，一把搂住江珠，让她为自己生个儿子。而江珠在此刻也深深地爱上了勇次郎。一夜过后，警察赶到现场追查杀害瑞一的凶手。江珠没有透露任何关于勇次郎的消息，撒谎说凶手是一个老头。不久之后，怀孕的江珠回到大柴，将整个财团收入手中。他费尽心力的培养刃牙，就是为了让勇次郎开心。回到勇次郎这边，华山猛地冲向勇次郎，被一脚踹飞。面对只用单手就拎起自己脑袋的怪物，华山对着勇次郎的手臂捏下，但是华山惊人的握力居然对勇次郎丝毫不起作用。勇次郎反手就把人丢了出去，又是一脚打飞了华山。刃牙冲上前被他爹打晕，勇次郎紧接着一拳击飞华山，结束战斗。来到朱泽宅邸，找到了江珠。江珠对勇次郎可谓是又爱又恨，上来就先是一段拳打脚踢。勇次郎对江珠对刃牙的培养十分不满，但是江珠已经给了刃牙最好的训练了。勇次郎依旧不满意，气得江珠抽起小刀就要砍人，反倒是江珠凶狠的眼神让勇次郎改变了主意，打算试一试刃牙到底成长到什么地步了。第二天，刃牙将勇次郎秒杀华山的事情告诉了江珠。江珠教育他，勇次郎就是他的目标，只要有人挑战，就算是婴儿也不会留情。刃牙和华山的那场战斗是赌上性命的，但是刃牙依旧感受到了两人之间结下的情谊，就像是之前和柴可夫、叶察元的对打时候一样。刃牙明白了，他所追求的强大和勇次郎完全不同。江珠愣住了，他从抽屉里拿出了华山寄给刃牙的一封信，信上只有歪歪扭扭的“我想见你”4个大字。刃牙飞奔到医院才发现，华山浑身是伤，裹得跟木乃伊一样。那封信是他用嘴叼着笔写的。华山清楚地明白自己抵不过勇次郎，但是他希望刃牙能变得更强，比地表最强还要强。为了打败勇次郎，刃牙开始了严苛的训练。突然之间，群鸦飞起，勇次郎提着一个箱子出现在刃牙身后。1个月后，他会和刃牙进行决斗。说着打开箱子，表示要给刃牙送礼，而出现在刃牙面前的却是叶察元的头颅。勇次郎居然上山杀死了叶察元，还专门带回来杀人诛心。
刃牙当场就崩溃冲了上去。他在心底已经认定夜叉园是朋友了，他爹居然干死了他的朋友。永次郎一拳打爆了箱子，面对刃牙愤恨的神情，永次郎兴奋不已。踹倒刃牙之后，永次郎扬长而去。夜叉园的尸体被乌鸦啄食，刃牙到最后只抢救出了几颗牙齿。回想起他和夜叉园的往事，刃牙含泪吞下了所有的牙齿。小伙子牙口真够好的哈！回家的路上，刃牙遇到了永次郎旧相识史崔丹上尉。永次郎之所以这么强，是因为他有着强烈的自负心，他不允许这个世界上有人比他更强。许多的格斗家都向他臣服，而永次郎最后去的地方就是战场，中东、非洲以及东欧。永次郎在战场上得到了满足，将他的格斗技磨练到巅峰。刃牙一听，他也要去。上尉扔出一把飞刀，在正中刃牙脑袋的时候，被险之又险的握住。上尉见此也答应了刃牙，会将他带到北海道，那里有着堪比一支军队的5人小队。不久之前，日本自卫队招聘他们去北海道帮助训练，而自卫队在瞬间就被全灭，甚至连对方的样子都没有一人看得清，打输了就是死路一条。即使是这样，刃牙也依旧愿意去吗？刃牙坚定地答应了。他乘着直升机来到北海道，一场大战即将开始。永次郎的出现让刃牙产生了强烈的危机感，他跟着史崔丹上校来到北海道，那里现在已经是一片严酷的战场了。他给刃牙装备了降落伞，然后让他跳下飞机。刃牙降落到了一片森林中，四下空无一人。正当他掏出地图确认位置的时候，一双手突然从树干里伸出来，勒住了刃牙的脖子，把人勒晕过去。最后4个人分别从林子的各个位置钻出来，他们早就发现了刃牙带着降落伞出现，还以为是自卫队派出的人，但没想到居然是个小孩。没有人能在看到他们的脸之后还能活着，5人都同意搞死刃牙。还好刃牙清醒得快，来了一段街舞，试图征服众人，结果被其中一人喷了一脸胡椒粉，绑在了树上。头巾哥掏出匕首，对着刃牙的脖子一顿比划。不过考虑到刃牙可能有同伴，暂时放他一马。而刃牙浑身肌肉，一看就不是普通小孩。夜晚降临，史崔丹和指挥官煞聚餐，期间提到了范马父子。煞是个军人，但他此生打不赢2人，一个是永次郎，一个是凯亚。而那位凯亚就在北海道的5个人当中，他在战场上的杀人技巧堪称地上最强，就算是永次郎也不一定有获胜的把握。直白点说，战场的格斗使的都是阴招，不管使用什么手段，只有活下来的那个才算赢。刃牙将面临有史以来最危险的处境，当然刃牙还不知道自己现在的处境。他好不容易挣脱了捆绑他的绳子，并学着逮住他的人躲在树后发动偷袭，一脚把人踹飞了出去。剧痛让他低头看，小腿不知道在什么时候被割伤了。随后男人将匕首甩向刃牙，紧跟着冲了上去，手里高举着另一把刀。刃牙急忙拔出插进树干的匕首抵挡，但匕首瞬间被一分为2。男人手里的刀是10金制成的，削铁如泥，而且招招致命，瞄准的不是颈动脉就是五官。刃牙勉强躲避，刚一还击，手腕就差点被切断了。说到底，他还是个13岁的孩子，哪见过这场面，满头都是冷汗。不过他很快镇定下来，朝男人挥拳，男人一刀挥空，被刃牙铁拳轰飞晕了过去。醒来的时候已经被当成萝卜埋在地里了。随后刃牙又去找其他人，在河边被一个壮汉埋伏了一手。即使刃牙及时发现了对方的行踪并回以飞踹，但壮汉实在是太壮了，刃牙全力一脚下去，对方纹丝不动。壮汉故意带起地上的泥土踹向刃牙，刃牙被呼了一脸，睁不开眼，大骂对方卑鄙。刃牙跑到河里洗脸，却被对方整个按进了水里。刃牙扑腾了好几下，很快没了动静。壮男以为刃牙淹死，把人扛在肩上离开，哪曾想刃牙也会玩阴的，趁机装死，给了壮汉来个超级锁喉。壮汉被勒得直翻白眼，同样被刃牙塞进了萝卜坑。壮汉被打倒了，反而劝刃牙快跑。不过在得知他是永次郎的儿子后，2人倒是吃惊了。永次郎和凯亚可以并称为军队里的2大传奇，永次郎是军神，而凯亚则是他们的指挥官。刃牙非但不怕，反而更加斗志高昂。紧接着又一脚踹飞了割伤他脖子的光头野村，在3个萝卜坑面前准备蹲人，一直蹲到天亮。草丛突然扑出一只巨大的黑熊，一个人撕开熊皮钻了出来，鲜血飞溅在眼前。刃牙的夜叉园 PTSD 当场发作，一招飞天脚把作怪的黑熊精踹到地上，拳打脚踢。黑熊精使用暗器迫使刃牙弹开，紧接着从他身上各个部位都弹出暗器。您就是低配版的多尔。刃牙脱下鞋子迷惑视线，突然他的脖子被丝线牢牢套住，另一个头鞋再次将他绑在了树上。刃牙灵机一动，从绑腿上掏出之前收缴的匕首，割断绳子，挑飞匕首爬了起来。他那一脚踹烂了黑熊精的脸皮。原来黑熊精和偷袭人的是双胞胎，戴上面具是为了迷惑对手。双胞胎之间默契很高，2人联手就像
一个人一样，但是刃牙更加聪明，反过来利用丝线放倒了双胞胎。而此时萝卜坑里的野村突然大喊大叫的抽搐起来，壮汉嘶吼着让刃牙快跑，但是为时已晚，野村就像是变了一个人一样，轻松的爬出萝卜坑。刃牙再次攻了上去，但无论他怎么拳打脚踢，都无法伤害到眼前人分毫，反倒是自己被一拳干飞。原来眼前的人不是野村，而是他身体里的第二人格，和永次郎齐名的凯亚。凯亚不仅强大，而且非常自负，他让脑浆调整，产生负数荷尔蒙，使出血变慢，触觉提升，浑身的肌肉也跟着暴涨。凯亚拽起冲上前的刃牙，猛地往对岸一甩，刃牙直飞过河岸，砸在了粗大的树干上。接着凯亚一跃跳过河岸，对着刃牙就是一拳，这一拳直接轰碎了比人还粗的大树，紧接着抱着刃牙往河里砸。但多亏了凯亚，刃牙的脑飞被激活，第一次躲开了凯亚的出拳，并和对方打得有来有回，但刃牙仍旧一次也没有命中过凯亚。凯亚说着玩起了心理战，你的身体并不是你的身体，你的肌肉在哀嚎巴拉巴拉，说着还脱下衣服给刃牙看他的大宝贝，看我的肌肉完美不完美。15年前，凯亚成为一名雇佣兵，因为在战场上杀得太嗨，被敌军逮捕处刑，被100支枪瞄准。面对生死关头，他的神经发生了突变，什么东西在他的身体里鼓动，让他的身体产生了100倍以上的变化。他的队友及时赶到救下了他，但是由于巨大的刺激，他的头发掉光了，人格也分裂了，也就是俗称的我变秃了也变强了。从此他能够预测到敌人的目的，从而随意的加减肌肉。然后凯亚对着刃牙又是一顿锤，正当刃牙心灰意冷准备放弃的时候，他的身体居然不自觉地动了起来，在凯亚踹过来的时候侧身反击，第一次打到了凯亚，这是他肉体的本能反应，因为没有经过大脑，所以凯亚根本无法预测。两人再次缠斗在了一起，你来我往，好不精彩。刃牙成长得飞快，但在刃牙准备给凯亚来上一发致命头锤的时候，凯亚突然大吼一声震退了刃牙，紧接着他腹部突然鼓胀，尖利的叫声从他嘴里发出，声波震的刃牙脑袋宕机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凯亚走到他身后勒住他的脖子。为了保持清醒，刃牙给自己来了2拳，紧接着挣开束缚将凯亚甩出去，凯亚捞起水花反手砸向刃牙的眼睛，紧接着用树叶为刀划伤了刃牙的手臂，最后一跃到树上，用藤蔓缠住刃牙的脖子吊了起来，又跳上去加上自身重量，这就是他的绝招吊人。再看刃牙屁事儿没有，他踹翻树干落地，扯断了脖子上的藤蔓，想不到吧，我脖子铁做的，你们真的一点都不打算尊重一下牛顿和现代医学了是吗？刃牙3拳打飞了失去方向的凯亚，紧接着用2根手指封住了他的颈动脉。这场战斗最终还是由刃牙获得了胜利，凯亚认输，刃牙和5人也结下了深厚的友情。刃牙打败了凯亚的事被史崔丹告诉了永次郎，但是永次郎却不屑一顾，当场打电话去警察局，说自己1小时后要去攻击总理，跟刃牙演示一下什么是真正的暴力。紧接着永次郎一人干翻了整个总理府100多个警卫，踹碎总理的办公室后扬长而去。因为这件事，警察局的几十名干部全部被炒。江珠听完哈哈大笑，当然永次郎一定不会被逮捕，要是让媒体知道他们这么多人都拦不住一个人，那政府的脸就要丢光了。江珠越来越期待刃牙和永次郎的父子大战了，他一点也不担心刃牙的安危，对他来说，刃牙不过是他用来维系和永次郎关系的工具，为了永次郎，就算是母子之间的情谊他都可以舍弃。此时的刃牙去拜访了日本黑道高手黑川先生，请求他和自己比试一下。刃牙的身上爆发出了惊人的气势，在他进入攻击范围的一瞬间，黑川挥刀而出，但刃牙居然凭空消失了。下一秒，刃牙从天而降，一脚踹晕了黑川，代价是他的腹部被划伤了一个口子。在刃牙训练的这段时间，永次郎找到了弓箭专家金川，他手里的特制弓箭重达200斤，能轻易射杀一只巨大的驼鹿。永次郎听完后，让金川超近距离对着自己出箭，就在金川松手，箭矢射出的一瞬间，他就已经被永次郎握在了手里。晚上回家的时候，刃牙再次遇到了在他家门口蹲点的水户，水户是真的担心刃牙，劝他不要再继续无意义的斗争了，但是刃牙没听，而是转身跑入了夜色中。1月之期很快到来，江珠去找了永次郎过夜，却遭到了对方的无情抛弃。他已经对江珠彻底失去了兴趣，如果明天刃牙不能让他静心的话，他和江珠就到此为止了。所以等到刃牙收到立果川通知赶来酒店的时候，看到的是衣衫不整失魂落魄的江珠，他不顾形象的抱着刃牙痛哭，为什么永次郎就是不看他，说着一拳又一拳的砸向刃牙，都是因为刃牙太弱了，永次郎才会抛弃他。刃牙的心中五味杂陈，他的母亲喜欢永次郎的事情他比任何人都要了解，但如果他打败永次郎的话，母亲会好好的爱他吗？哪怕那份爱只有他对永次郎的1/1000。刃牙一把抱住了发狂的江珠，却被江珠咬在手臂上挣脱。失魂落魄的刃牙走在街上，因为挡路被混混拳打脚踢，华山出现英雄英雄。刃牙的满腔委屈终于找到了一个倾斜的对象，刃牙能否打败自己的父亲，获得母亲的关注呢？上回说到江
珠被永次郎抛弃后，把怒火倾泻到了儿子身上，失魂落魄的刃牙被花山捡回了家。刃牙很爱他的妈妈，但是江珠却只爱永次郎。花山触景生情，他的母亲得了癌症，常年卧床不起，30多岁，老得和90多一样。两人彻夜畅谈。第二天就是刃牙和永次郎的对战，江珠派人通知了柴可夫、安藤以及丛林打野兄弟团前来观战。刃牙还拜托了北泽，给他找了不少打架高手比划，可惜都还没上场就被花山扔飞了。这种弱鸡拿来练手都不够的好吗？说着花山就要上去和刃牙比划，半路柴可夫凑上来插队，花山对柴可夫的态度不知道为啥也好了不少。同时永次郎也不知道为啥找上了凯亚，两人一言不合也打了起来。此时的刃牙已经不是之前的刃牙了，柴可夫快到让人无法看清的出拳被刃牙完美闪躲，而令刃牙都没想到的是，柴可夫居然使出了踢击，刃牙重心不稳落地的同时，柴可夫的拳头已经落了下来。这一记重拳擦着刃牙的脸而过，或者说是刃牙在拳击袭来的瞬间扭转脑袋，缓冲掉了拳头的冲击力。刃牙绕到柴可夫身后抱摔，将人砸到了网上。随后就轮到花山了，花山一拳挥出，击碎了整片铁丝网。刃牙下意识的躲开了，但是其实这不是他的本意。花山的下一击，刃牙就真的打算硬扛，铁拳的威力把刃牙打得连连后退。花山拽住刃牙死命的锤，但刃牙非但没有害怕，反而露出了变态的笑容。他挥出一拳，居然打飞了比山还壮实的花山。见此，柴可夫也脱了衣服，加入到这场肉搏之中。三人从早打到晚，打了整整12个小时，终于到了决斗开始的时间。观众到齐之后，一辆直升机落了下来，首先下来的是被打得遍体鳞伤、俯首称臣的凯亚，随后永次郎和江珠相伴而来。但是比赛还没开始，地面突然剧烈震动了起来，居然在这个时候地震了。永次郎不慌不忙，朝着地下就是一拳，震动在这一拳之下戛然而止，他居然徒手逼停了地震。但是那又怎样？刃牙猛地扑上去，对着永次郎拳打脚踢，又是拳头又是膝踢，最后爬到永次郎的背上锁喉。永次郎纹丝不动，倒是观战的江珠惊呆了，因为现在刃牙和永次郎的背影就像是爸爸背着儿子一样，只可惜儿子现在心里想的是怎么搞死爸爸。但就算是这种完全无法挣脱的绞杀，都无法撼动永次郎分毫。他张开双手，咧嘴一笑，一个转身把刃牙扔了出去。刃牙在空中借力回旋，继续不断的对永次郎的脸施加暴力。花山看得出来，现在刃牙的力量是他的4倍以上。然而永次郎就像是无视他一样往前走了几步，任由刃牙像个猴子一样在他身边蹦跶。他现在非常的幸福，那个一直向往他的乳臭未干的小子，现在已经能毫无畏惧的向他发起挑战了，而且已经达到了近代格斗的一流水平。永次郎非常高兴，决定要吃掉刃牙作为开胃小菜。于是仅仅一脚，永次郎就将刃牙踹得差点当场去世。不过2秒，刃牙就恢复意识，后退防御。随后永次郎张开双臂朝刃牙砍来，刃牙闭上眼睛，在永次郎砍下的瞬间俯身回旋踢，没想到永次郎和刃牙做了同样的动作，一脚踹的刃牙倒地不起，彻底失去了意识。永次郎狂笑着，一拳又一拳的砸向刃牙的脸，他是真的想杀了刃牙。但是看着兴奋不已的爱人和奄奄一息的儿子，江珠的内心挣扎不已。突然他握紧拳头砸向永次郎，母爱最终还是战胜了他对永次郎的迷恋。江珠挺身挡在了儿子的面前，但是他的力量还是太微弱，2拳砸下去，自己的双手倒是先骨折。在被永次郎振聋双耳之后，江珠一把搂住永次郎，狠狠地对着脖子咬了上去。最后江珠死在了自己最爱的男人的怀抱里。不尽兴的永次郎干翻了周围一众围观群众，泱泱而去。濒死的江珠抱起刃牙，唱起了最后的摇篮曲。她或许不是一个好的母亲，但是为了儿子挺身对抗世界最强的暴力，她称得上是伟大的母亲。刃牙埋葬了母亲的戒指，告别立谷川，独自踏上了追求强大的道路。2年的时间过去，刃牙已经从精神小伙变成了长发美女。她来到为了挑战世界冠军迪克森来到，但是迪克森已经因为不断的较量重伤坐在轮椅上了。他告诉刃牙，想找人格斗就回日本，那里有一个地下格斗场，里面的选手都是从世界各地而来的强大格斗家。刃牙回到了日本，半夜打翻守卫，摸进了地下格斗场老板德川家的院子，遇到了德川亲卫队队长加纳的阻拦。加纳是地下格斗场的出来的前50名的正式格斗家，加纳完全不攻击，他模仿着刃牙的攻击姿势，随后防御的天衣无缝，只要做好完全的防御，什么攻击都能化解。说着，加纳对攻过来的刃牙挥出一拳，放在普通人身上应该当场昏迷的攻击，对刃牙来说只是被打了一拳而已。加纳边打边给刃牙介绍格斗场的规则，获得5次胜利的战士就能成为勇士，那是格斗的圣地。刃牙才不在乎什么圣地不圣地的，他只听说那里有着世界最强的人，那说不定他的父亲永次郎也在，不管用什么方法，他都要进入格斗场，再和他老爸打一架，仅此而已。
已。但是目前最大的障碍就是面前的加纳，刃牙也没心思和加纳闹着玩了，一套连击直接把人牙都打掉了，轻松撂倒。刃牙求见了德川，在看到满院子守卫被打倒之后，也是吃了一惊，但是他早就知道了刃牙回来的消息，看到刃牙所展现出来的实力，非常满意，同意刃牙加入格斗场，让他先从轮流战打起。刃牙回国后，照常去祭拜了江珠。这2年，花山也时常去祭拜，他租了松本太太的房子住下。房东太太的先生原本也是地下格斗场的勇士，最后死在了格斗上。他们有一个女儿烧江，和刃牙是同班同学，对刃牙不断的锻炼自己非常好奇。刃牙已经开始在格斗场打比赛了，太太爱屋及乌，对刃牙也很关照。唯一的不好大概就是刃牙没钱交房租。不对呀，刃牙，你不是朱泽财团的小少爷吗？怎么穷的房租都交不起了？德川找到了神心会的会长余地独步，想让他儿子克四前往地下格斗场去和刃牙较量。聊到一半，4年前被除名的加藤突然踢馆，要独步给他找强大的对手。加藤称得上是神心会的最强学生，好巧不巧，加藤成功被德川看中，邀请前往地下格斗场。加藤离开神心会之后，就开始当起了保镖，现在是道上有名的空手道专家。但是在独步面前，他还是只有被虐的份儿。那个地下格斗场没有任何规则，杀人也不用被判刑，这一下就激起了加藤的兴奋。格斗场设立在东京巨蛋的地下，当初建造的时候，德川就和政府协商，在地下留出一个巨大空间。独步带着加藤前往地下参观，那是一座巨大的格斗场，这里的客人都是经过挑选的，所以普通人根本不知道这个地方。而今天的战斗正是刃牙对战高某生，此时的他已经是格斗场最年轻的冠军了。但是高某生也不是普通人，他是德川从西班牙斗牛比赛里淘到的宝贝。比赛正式开始，2名选手都一动不动地对视着，双方释放出来的凶器就像是矛一样尖锐，最终还是刃牙先动的手。刃牙飞起一脚，被阿生迅速格挡，最后他以看不见的速度出脚，划伤了刃牙的耳朵。紧接着刃牙趁着攻击俯身，一拳正中阿生腹部，紧接着就是一套极其快速的连招，打得对方毫无还手之力。没想到阿生突然伸手扯断了刃牙右臂的神经，这就是阿生的绝招扭断，利用现代医学扯断对方神经，右臂动弹不得。刃牙反应不过来，很快就只有挨打的份儿，只要再一拳，战斗就会结束。但是刃牙在危急关头再次支棱了起来，一脚踹出，正中阿生。阿生的空手道流中最危险的一种，他小时候为了和哥哥一样厉害，拜入师傅门下，经历了无数刻苦的训练，最终大成。但是由于招式实在太危险，至今没有旗鼓相当的对手。刃牙的出现让阿生兴奋不已，阿生以手撑爪，在刃牙身上留下3道深深的血痕，他的手就像是野兽的爪子一样锋利。刃牙不断的躲闪，如果被打中的话，估计5头都要断裂。通过德川的叙述，我们得知原来刃牙已经在竞技场待了3年了，一次都没有败绩，所以成了500之王。好家伙，你这5击不到过了5年，这合理吗？刃牙再次试探着朝阿生走去，他的出拳确实很快，但是招式非常单纯。和永次郎对战过后，其他人对于刃牙来说根本不够看的。刃牙很快就破解了阿生的攻击，仅靠一只胳膊将人逼退到墙角。但谁能想到阿生居然使诈，他假意攻击刃牙左边，实际上趁机扯断了刃牙右边眼睛的神经。无法掌握距离的刃牙被一顿痛揍，阿生兴奋的伸手去扯刃牙的左眼神经，但就在他已经把神经拉出来的时候，刃牙笑着一把抓住了阿生的手，可算让他逮着人了。只有在攻击的瞬间，阿生的拳头才会停止。刃牙趁机制住阿生，反败为胜，但阿生却并不肯认输，执意要刃牙废了他的手，不然他就咬舌自尽。刃牙没办法，只好把人打晕，结束战斗。随后刃牙的神经被医生粘了回去，他也和阿生成为了好朋友。随即刃牙在走廊上见到了一个神秘男人本部乙藏，5年不见，史翠丹也来观看了刃牙的比赛，同时也给刃牙带来了一个消息，总有一日永次郎还会出现在他的面前。自从加藤被德川看中参加地下格斗之后，独步就把人带回了道馆，当然这引起许多弟子的非议。加藤这种之前混过黑道的人根本就是亵渎了空手道，直到高木第一个站出来和他进行对战练习，两人先是一套嘴炮攻击，加藤就伸手折断了对方的手，并且打趴了在场的所有弟子。刃牙在学校上课睡觉，吃得多，还经常缺课，一看就是不良少年的标准配置。但是面对混混勒索的时候，刃牙却表现得非常胆小怕事，这让一直跟着他的烧江非常不解。几个肌肉小伙不打架练什么肌肉？因为好看吗？怕烧江泄露自己的秘密，刃牙抱起烧江跳墙逃走，却不想这一跑反倒给烧江带去了麻烦。刃牙去找了正在道场练习的乙藏，希望能和对方做对战练习，说不定他们下一次就是对手，这还不得赶紧了解一下对方的弱点。刚一击撂倒4位学生的乙藏欣然答应。打脸的是刃牙一次都没打中乙藏，他的所有攻击都被轻松化解。最后刃牙气喘吁吁，乙藏也结束了这场对战。德川这边正在挑选第2天和刃牙对战的选手，当然选手无非是从加藤和本部乙藏2人之间选，这就引起了一众专业空手道选手们的
们的不满。乙藏是被道界驱逐的人，加藤就更别提了，让他们出战简直有损格斗场的名誉。此时加藤和职业摔跤手猪手相继走了进来，三言两语气走了来挑事的人。结果两人刚一出门就被那群人围住了，他们自称得到了独家线报，下一个和刃牙对战的人就是职业摔跤手。几人将矛头对准猪手，只要打倒了他就能争取到和刃牙对战的名额。但是还没动手，一个巨大的身影突然出现在众人身后，撵蚂蚁一样拍飞了所有挑事的选手。原来这位高的看不到头的人才是刃牙接下来挑战的对手。三个混混找不到刃牙，于是转手绑架了烧江，欲行不轨。烧江的朋友蚂蚁报警未遂，还好刃牙正好路过，刃牙英雄救美，3下干趴了小混混，并捶碎了墙壁以示警告，让烧江忘掉他看到的一切。刃牙晚上的比赛也快要开始了，和他对战的果然是那个2米多高的壮汉，日本职业摔跤界的国宝级选手蒙登斗宇。比赛正式开始，刃牙刚一回头，蒙登突然出现在他身后，一个手刀对着刃牙的脑袋劈下，刃牙猝不及防，瞬间被拍飞。眼前的男人高大如山，而且不管是力量还是速度都非常强大，刃牙脑袋还都是懵的，就被对方一通乱打，抓起来扔来扔去，完全没有还手的余地，而且每一击都用了全力，带着打死刃牙的决心。曾经在摔跤界，蒙登被称为最让人恐惧的东洋人，就连当时的路易斯王都退避3分，被冠之于巨人的称谓。刃牙终于开始了反击，他瞬间冲破防御，一拳打在蒙登腹部，接着是一套完美的连击。刃牙贯彻打人打脸的一贯作风，对着蒙登的太阳穴重拳出击，紧接着又是一记飞蹬，蒙登应声倒地。但就在刃牙欢呼雀跃之时，蒙登一招后转踢，刃牙整个人飞出去砸在了围栏上。接着蒙登开始了自己的回忆杀，他的师傅死在和黑道的争斗中，因为职业摔跤和打架是不一样的，自此他就发誓让自己在擂台之外也一样厉害，绝对不可以输给打架。一想到这里，蒙登就像是疯了一样，抱着刃牙撞断了围栏，紧接着不断踩脸，就连德川都觉得对方疯了。蒙登勒住刃牙，试图将其绞杀，刃牙对着他的膀子一口咬下去，迫使对方放手，紧接着咬破舌头，用血喷对方的眼睛。此时刃牙也明白了，普通的撞击对蒙登的脸根本无效，于是转而攻击他的下盘。蒙登冲上去，猛地将刃牙往前拽，谁知刃牙等的就是这一刻，他左右开弓，痛击蒙登的脸，蒙登瞬间倒地，刃牙紧跟着2脚踹下，和之前绞杀阿生的方式一样，但蒙登的力量实在太强，刃牙居然没能制服，于是他从后面抱紧蒙登，腹部猛地发力，来了一个漂亮的过肩摔。但这近招让蒙登再无顾忌的大开杀戒，他知道刃牙是值得全力以赴的对手，刃牙的一顿拳脚没让他挪动分毫，他的底盘实在是太稳了。就在刃牙一脚踹出之时，蒙登突然将其一把抓住，绞在怀里，然后整个人腾空跃起，带着刃牙狠狠摔在地上，重力加上蒙登自身的力量全部施加在刃牙身上，这不晕过去根本说不过去。就在蒙登以为战斗结束，心满意足的准备离开之时，失去意识的刃牙却再一次爬了起来，他的身上爆发出汹涌的斗志，就和当时他老师身上的一样。蒙登再次兴奋起来，又是一脚踹向刃牙，紧接着抱紧，再来一次过肩摔。没想到被摔的刃牙突然在半空中猛地发起，居然把蒙登摔了出去。而就在此时，蒙登的膝盖突然开始疼痛难忍，连攻击都变得十分无力。他庞大的身躯对膝盖的负担实在太重，30年的职业生涯对他来说已经是个奇迹了。刃牙对着蒙登的膝盖踢出一脚，战斗结束，蒙登输掉了比赛，但是心满意足。他感谢刃牙尊重了他，让他有一个荣誉的败北落幕。刃牙也明白，如果是10年前的蒙登，输的人必定是自己。医生前来检查才发现，原来刃牙给予蒙登膝盖的攻击是可以让他痊愈的攻击，3个月之后他就能恢复往日的健康。胜利的刃牙在场上欢呼，而此时一个身影突然跃起，轻巧地落在格斗场上，正是刃牙的父亲范马永次郎。他用一击就让刃牙失去了意识，紧接着高调地表示要加入格斗场。仇人见面分外眼红，独步和永次郎是老相识，10年前永次郎打败了他，这次也不例外。永次郎抬脚猛地踹出，一击干碎了独步的墨镜，顺便擦伤了对方的额头，但他也没好到哪儿去，胸口瞬间出现了一个凹陷的痕迹。就这样，一场独步对永次郎的特别比赛即将开始。苏醒后的刃牙非常不认同，没有人比他更了解永次郎，就算是地球上最凶猛的猛兽也能轻易打倒他。的格斗技在不断进步，本能也一点都没有退化。他的杀伤本能就像普通人的食欲性欲一样，除非得到满足，不然就会一直杀伤下去。刃牙确实对自己的爹非常了解，
离开决斗场之后，永次郎就去单挑了一家拳馆，世界冠军在他面前就像是蝼蚁，将一切破坏殆尽后，永次郎满意离开。话虽这么说，但是独步却依旧自信满满，就算是刃牙3番5次的劝他放弃比赛都不行。不是独步会不会输的问题，是不管是谁都会输的问题，就和宇宙和地球的概念一样。独步看出来他们父子之间有点问题，于是岔开话题，让刃牙陪自己参观神心会1月1度的打架解禁会，不管是谁都能和他交手。当然，那些挑战者无一例外的都被一招打趴。打完之后，独步邀请刃牙也来试一下，刃牙当然不会拒绝，当场一招断子绝孙脚，这是男人身上最脆弱的部位，但独步挨了一脚，居然屁事儿没有。他们练空手道最基本的一招就是脆弱的部位缩进体内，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龟缩功？接着独步告诉刃牙自己将会怎么出招让刃牙抵挡，但即便是知道了对方的进攻路线，刃牙也根本没有办法防御，对手实在是太快了。独步的实力强大到不可思议，他50年如一日的艰苦锻炼造就了现在的自己，但刃牙依旧不认为他能打赢自己的父亲。独步和永次郎的恩怨其实非常简单，10年前独步在酒吧过生日，正喝着啤酒唱着歌，突然就被冲出来的永次郎给打了。他当时喝了酒，反应慢了1秒，就被打得完全摸不着头脑，从此发誓一定要找回场子。刃牙有点生气，他在地下竞技场待了3年，一直都在等永次郎的出现。独步这么厉害，居然还无视他。不过刃牙也知道自己是劝不动独步了。同时，夜晚散步的永次郎遇到了8年前被他打败的乙藏，当然他完全不是对手。就算8年的时间里进步了不少，就算是永次郎伸出拳头让他随便打，还是被一招撂倒。刃牙又回到了学校上课，放学的时候和烧江一起回家，却意外遇上了来挑事的加藤。这个憨货把刃牙是地下最强冠军的事儿都给了烧江。回到家后，松本太太将真相告诉了他，烧江这才知道刃牙和他去世的父亲一样，为了地表最强男人的梦想在不断的战斗。当然，烧江无法理解争夺这个位置究竟有什么意义，因为白天无视加藤，刃牙没有听到德川让加藤转交给他的话。于是刃牙大半夜跑去找了德川，在得知永次郎和独步比赛的当天，他也会有一场特殊比试。第二天一大早，一只马戏团的老虎被打死在了神心会的大门前，这无异于是对独步的公然挑衅。一家医院里，一位红发美人翩然走来，这个打死老虎的神秘人是谁？独步是否能赢得最后的胜利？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刃牙第1季的最后一集，范马永次郎 vs 余地独步。在这之前，先说一下高红叶这个人，他是高昂生的哥哥，兄弟俩感情很好。红叶医生医术非常高明，几个小时的手术对他来说半个小时就完成了，长了一张美女的脸，但实际上是个肌肉猛男。当然，他找刃牙打架的原因不是为了给弟弟复仇，而是为了验证自己的研究成果。他已经将自己的身体锻炼到了极限，不过因为这张脸，他经常受到别人的挑衅。怎么，你们肌肉猛男也有鄙视链的吗？红叶用短跑选手的机动性绕后，拳击选手的爆发性挥拳，最后摔跤选手的柔弱性抱摔，3招轻松解决对手。余地宅邸中，独步一大早起来用井水冲凉后对镜自赏一身肌肉。他今年已经55岁了，肌肉、速度、力量还在能完全发挥的年纪。临走前，夫人下江为他打火花祈福。独步想着这次获胜归来，好好的安慰自己的夫人，你在这立什么必死 flag 呢？收回收回。有史以来最精彩的决斗正式开始，武神余地独步对战王牙永次郎。独步首先冲上去，骑在永次郎背上绞杀。独步和刃牙不一样，单从体重上就可以完全将人压制住，他的绞杀可不是闹着玩的。但永次郎却突然转身朝观众席冲刺，着实把观众们吓得够呛。永次郎蹬着围栏借力跃起，整个人就像要起飞一样，随后狠狠砸向地面，顿时掀起浓浓烟尘。烟尘中，独步一脚踹出，将永次郎逼腿，紧接着冲到他面前，抬脚挥下。永次郎以手成盾，露出了狰狞的笑容。他突然放弃防守，径直走向独步。紧张防守的独步一拳挥出，却被对方轻松侧身躲开，紧跟着就是一击。观众们都还没搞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，独步就已经倒在了地上。只有乙藏明白，永次郎是用了琉球王国的神秘格斗技御电手，以快速动作御敌的无敌招式，而且根本没有机会还手。独步被打倒之后，又站起来摆出了防守的姿势，两个人的身上出现了一层圆形的气场。永次郎再次走向独步，两人的气场也因此相撞，或者说两人的气场相融了。永次郎挥臂砸向独步，但这次独步比他更快，还没等永次郎攻击，他突然挥拳砸向永次郎心口，无比强悍的5连拳。永次郎无力的倒在地上，地表最强生物居然输了。御电手就是以毫无防备的姿态让对手做出攻击，然后在趁进攻的时候做出反击。而独步想出的招式就是用向前阻挡的最老式的防御招式，最先出手的就是最不利的人。不过要说独步这几拳打倒永次郎了吗？其实并没有，永次郎一点事儿都没有。
他只是在演而已。永次郎冲上去就是一套快速的连击，独步完全没有任何还击的余地，防守就已经是他的极限了。永次郎一拳将独步轰到擂台边缘，突然独步的眼神逐渐开始痴呆，眼珠在眼眶里转来转去，这次居然将永次郎的攻击滴水不漏的挡了下来。观战的一藏大声解说，独步使用的是三眼，发源于印度，据说是为了挡住背后的攻击的绝对防御。独步继而对永次郎发起反击，没能阻止独步送菜的刃牙简直是看啥不对劲儿，练习的时候也心不在焉的，最后还是跑去观战了。一看到儿子出现，被动挨打的永次郎支棱的那叫一个快，突然大吼一声，当场爆衣，行了，不玩了，得在儿子面前好好表现一下。说着，永次郎举起手臂，转过身体，只见他背上的肌肉组成了一张可怖的鬼脸，这就是魔鬼的真面目。永次郎在战场上一直都是赤手空拳的战斗，将自己的身体化为武器。他背上的鬼面不是因为肌肉异常引起的，而是在战争中积累的格斗者的结晶。眼前的一幕让独步目瞪口呆，没等他反应过来，永次郎已经一脚踹了上来，只一脚就让他的手臂血流不止，紧接着又是一套速度极快的乱拳。独步的防守根本不起任何作用，很快就被打得遍体鳞伤。空手道再怎么精湛，都是人创造出来的技术，但是永次郎已经不是人了，甚至他的必杀技万手无疆对永次郎都毫无作用。永次郎双手一阵鼓膜，独步当场倒地不起。战斗很快就结束了，永次郎信步离开。正当裁判准备宣布比赛结果的时候，独步又颤巍巍地站了起来。虽然他现在几乎全身骨折加脑内出血，独步摆好姿势冲向永次郎，这一举动无疑是螳臂挡车。永次郎一击震碎了他的一只眼，随后他张开双臂，猛地发力，两拳轰向独步的腹部，这两拳几乎灌注了他全力的体重。不等独步反击，永次郎转头离开了格斗场，因为没有必要比下去了，独步已经死了。永次郎平静地道出了独步的死讯。抬到医务室的时候，独步的脉搏和瞳孔已经完全停掉了，医生抢救了半天，依旧没有任何反应。围观这一幕的刃牙不住的浑身颤抖，而此时红叶推门而入，说自己来试试。他将针扎入独步体内，然后直接将手通过皮肤深入按摩心脏，两下过后，独步恢复了心跳。下一场红叶和刃牙的比赛即将开始。刃牙现在的情绪很不对劲，一半是目睹独步的死亡，一半则是赛前一个坐着轮椅的女孩找到了他。刃牙这才知道红叶是无牌医生，但是确实是业内最棒的医生。他经常和无法治疗或者伤势太重的患者签订生死契约，付出巨额的医药费进行手术，但是手术结束之后他们却没有痊愈，找他理论也只是被告知他的医术超越了现代医学，让他们慢慢等着。最后他们调查发现，红叶给他们实施的手术至今为止都没有成功的案例，他只是在用病人做实验。原本就目睹了生命脆弱的刃牙这一下彻底破防了，于是就有现在面无表情的一幕。比赛铜锣响的瞬间，刃牙就冲上去对着红叶的脸来了一拳，然后提着他甩溜出去，速度快的让人咋舌。刃牙对着红叶一顿胖揍，这可不是比赛，而是对他的制裁。比赛过了不到5分钟，刃牙就已经把红叶打趴了，但事实真的如此吗？红叶再次站了起来，对着刃牙猖狂大笑，并且疯狂的嘲讽着那些围观的病患。患者恢复不了，才不是他的医术问题，是因为他们的身体太菜了。红叶进入守备模式，在刃牙的一招直拳下，趁机将人拽住，一顿暴揍。虽然刃牙表面上是在挨打，但其实红叶的攻击都被他预料到了，所以施加在他身上的力量产生了偏差，也就是说攻击没有任何作用。当然红叶也没有使出全力，他趁着刃牙踹来之时，一把勒住刃牙的脖子，然后对着他的肩胛骨发力，这里是骨折最痛的地方。解剖术其实是个格斗技有关的艺术，了解人体结构就知道哪些地方是致命的。红叶对着刃牙的人体就开始讲解，又是捅肾又是拍心，打得刃牙几度昏迷，又凭借格斗家的本能站了起来。当然红叶的最终目标不是刃牙，而是观战的永次郎。永次郎也成功被他的挑衅激怒，闯入战斗。刃牙回过神来，那叫一个气，你拿我当挑战我爹的踏板是吗？给老子爬！看到这样的刃牙，永次郎反倒明白了，他退出了格斗场，并断定红叶会败在刃牙的下一击之下。刃牙神情肃穆地摆出了攻击的姿势，红叶也开始了他的绝对防守。刃牙一拳挥来，红叶自信满满，脸和要害他已经挡住了。刃牙能攻击的部分只有肌肉，剩下的部位不是他的死穴。但没想到刃牙的灌注全身力量的一拳，结结实实地轰在了红叶的腹部，红叶当场吐血倒地。刃牙刚才使用的一击是固体术，在进攻的瞬间将肌肉全部固定在拳头上，将自身关节固定，将自己全身的体重借由拳头散发。也就是说，红叶挨的那一拳少说也要100多斤，这是个人都得倒。红叶整个胃都被刃牙打破了。正躺在医务室痛苦不堪的时候，刃牙带着那些被红叶伤害的患者走了过来。看着红叶现在的惨状，众人都沉默不语，丝毫没有大仇得报的快感。红叶现在失血过多，需要 AB 型血。令人意外的是，坐在轮
轮椅上的小姑娘居然颤颤巍巍地站了起来，表示自己是 AB 型的。她在看过刃牙的比赛后明白了，不是红叶的医术不够好，而是她自己没有站起来的勇气。她愿意去帮助红叶，因为就算是没有一颗想要救人的心，就算是顶级的医生也不会治好病人。战斗结束，刃牙依旧是地下格斗场的冠军。他再次来到那棵千年老树下，开始自己新一轮的修行。他离挑战永次郎的目标已经不远了。刃牙第1季到此结束，接下来的第2季讲述地下格斗选拔赛，小伙伴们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